大家好，我是君如。我在风景秀丽的杭州问候您。在我们的生活中，善良是一种宝贵的品质，它不仅可以让我们获得内心的平静和满足，还可以帮助我们在事业和财富方面取得成功。善良会让我们获得更多的信任和支持。 当我们待人诚恳、宽容、关心和帮助他人时，会让他人对我们产生信任和好感，从而得到他人的支持和帮助。这种信任和支持可以帮助我们在事业和财富方面更加成功。善良会让我们获得更多的机会和资源。当我们待人诚恳、 友善和乐于助人时，会得到更多的关注和认可，从而有机会获得更多的机会和资源。这些机会和资源可以帮助我们在事业和财富方面更加成功。有人说，如果把人生比作一家企业，我们就是自己这家企业最好的管理者。 经营自己，让自己变得更优秀，才不枉此生。经营自己的能力，学会静下心来提升自己的能力，因为它给予生命坚持的力量。刘同曾经分享自己的经历，有人问他， 一个人没有朋友是不是很惨？他回答说：“当然很惨，但是更惨的是，没有朋友还硬要交朋友，假装自己有朋友，假装很热闹，其实非常难熬。我人生中最黑暗的日子，不是没有朋友的日子。” 而是每天假装自己很有人缘的日子，你都不在意自己的真实感受，别人就更不会了。以前他觉得自己没有朋友的时候很孤独，很多人都结伴出门，后来他想通以后，就给自己找事情做。他开始写文章、阅读、看电影， 看国内外各种综艺节目，不断的提升自己。后来他在大学毕业的时候，就直接进入了电视台工作。而也是因为他的这些努力，让他遇到了很多志同道合、非常懂他的人，他才恍然大悟：好朋友不是通过努力争取来的， 而是在各自的道路上奔跑时遇见的。正如那句话所说：“不要追一匹马，你用追马的时间去种草。待春暖花开时，能吸引一匹骏马来供你选择。”你不必到处寻找人脉，扩展自己的圈子，你唯一需要的就是把自己的能力经营好。 等到你有能力的那一天，和你同等层次的人，自动就会向你靠近，和你能力相符的活动，自然也会不断找到你。经营自己的健康，想要保持健康，选择低成本的运动再合适不过。运动能治愈一切疲惫，让人越活越年轻。 好习惯滋养一生，坏习惯毁人不倦。看到过55岁的李若彤和65岁的张丰毅发过一张健身合照，两个人在照片上看起来就像二三十岁一样年轻，非常有精神。李若彤已经健身了20多年，有时间就每天去。 没时间就一周至少3次。在健身视频里，他的跳绳、跑步、举哑铃、仰卧起坐、
平板支撑都做得很专业，令人感慨惊人的自律与努力。而他也因为健身而收获了健康、快乐、优美的体态、强壮的身姿。去运动吧，哪怕运动五分钟、十分钟，也比坐着、躺着更接近你想要的状态。现在运动时流的每一滴汗，都不会辜负未来的你。当你开始爱上运动时，快乐和健康也会爱上你。经营自己的快乐，快乐从来都与贫富无关，只与心态有关。三毛曾经收到过一封署名为不快乐的女孩的信，信中的女孩阐述了自己觉得自己很没用，未婚，生活也不快乐，不如意，精神物质都很匮乏，想要有三毛那样的生活。于是她向三毛请教，生活的目的在哪？活着到底怎样才能快乐？三毛在回信中说，从你短短的自我介绍中看来十分精心，29岁正当年轻，居然一连串的用了最低层、贫乏、暗淡、自卑、平凡、卑微、能力有限这许多不正确的定义来形容自己。生命的意义和最终目的到底是什么？目前我的答案却只有一个，很简单的一个，那便是寻求真正的自由，然后享受生命。不快乐的女孩，你的心灵并不自由，对不对？如果我是你，第一步要做的是加重对自我的期许与看重，将信中那一串又一串自卑的字句从生命中一把扫除，再也不轻看自己。然后三毛在信中写了详细的指导，告诉他凡事都可以从实际改变开始，比如将房间粉刷成明朗的白色，给自己在窗上做上一幅美丽的窗帘，在墙角做一个书架，给灯泡换一个温暖而温馨的灯罩，花点钱给自己买一件好看的新衣服，做个新发型，去参加活动，认识新朋友。快乐其实很简单，就从小事做起，慢慢的就能看到改变了。不要依赖他人给你快乐，你先去将房间布置起来，勉强自己去做，会发觉事情没有你想象的那么难。而且兴趣是可以寻求的，东试试西试试，只要心中认定喜欢的，便去培养它，成为下班之后的消遣。唯有懂得给自己快乐，拥有让自己幸福的能力，才能真正的幸福。拥有一个有趣的灵魂，过着有意义的生活，不是活多大岁数，而是真正随心如意，哪怕像一颗流星，即使一瞬也自带光芒。人心就是一个容器，装的快乐多了，烦恼自然就少了。经营自己的善良，善良是做人之根本。玻璃大王曹德旺的父亲在他小时候就和他说，有福者必须先有量，福是从气量中求。有一次曹德旺的工厂有员工被检测出有肺癌，医生说治不好了，于是公司老总打算给几万块他，让他回去治疗，但曹德旺不肯，于是打给秘书，让这个员工住进了一个医院疗伤，而且这个员工的住院费
医药费都是曹德旺来承担，生病期间的工资也依然照发。还有一次，曹德旺员工得了白血病，他得知后又让这个员工去带着孩子看病，最后他也承担了孩子的医药费。最后这个员工孩子的白血病治好了，总共花了100多万。他不仅对员工好，还一直坚持做公益，到现在已经捐款了120多亿。他曾经在自传里写，人只有善良才能变富。我们需要通过待人诚恳、友善和乐于助人来展现自己的善良品质，得到他人的信任、支持和认可。同时，我们也需要保持内心的平静和满足感，享受善良所带来的快乐和满足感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在事业和财富方面更加成功，过上充实幸福的生活。古人云，爱出者爱返，福往者福来。给出去的爱从来不会白费，一定会以另一种方式回到你身上。你如何对待别人，别人便如何回报你。你付出的善良里藏着你未来的路，所有的惊喜和好运都是你累积的温柔和善良。点个再看，愿你余生无事伴心闲，所见皆如愿，做自己的太阳，与山川湖海为伴，自信勇敢，保持善良，永远奔走在自己的热爱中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点赞或留言，表达您真实的感受，并且分享给身边的人。最后，让我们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感谢你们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感觉被所有人抛弃，生活这么拼命努力，是不是也算一种远离？这世上除了我，只有千万。